正常发挥频道会员召集令，四种频道会员壮大我们监督的力量，欢迎您召集亲朋好友加入，让正常发挥的声音不会被消失。小满，因为我是跟单身广借时间，我就直接做球给你。你是国民党的，你是国民党的年轻人，你欢迎佩洛西来吗？我认为应该说世界上任何国家的朋友要来，政治人物要来，我觉得政府官员你可以接见他，但是要有层级。不是啊，你欢不欢迎呢、啊？我本人吗？我本人我欢迎啊。我不问你本人，我问谁啊？我问兵哥吗？兵哥你欢迎吗？兵哥，因为我在国民党，我是 nobody，所以你更应该、啊，你更应该勇敢的说真话。小满、欸，对，小满，对，哥是做球给你嘞，你就狠狠的把杀到单身广脸上面杀球啊！你客气什么？说真的，我因为你是问我个人嘛，我个人我当然欢迎啊，但是我欢迎的。我欢迎的条件是他来台湾，他是有一定的层级，不要闹事啦。对你有一定的层级接见，而且你讲的话，你自己要知道你来台湾是干嘛的嘛。嗯，小满，可能是你我最后一题的，我再问你一个：朱立伦领怎样的？朱立伦领导国民党的方向正确吗？是我有为难你吗？为难你，我们就把话不会不会不会，老实讲啦，我自己一开始在朱立伦主席在选举主席的时候，我有直接问，我觉得我是属于。不一样的国民党年轻人、我就问说九二共识已经输两届了，那现在接下来国民党要用什么两岸政策？哎呀，我教你回答、啊、你要回答霍文哥说，霍文哥，我觉得、哦、朱立伦的领导方向、哦、不见得错，可是不够精确。要怎么精确？就像刚刚单身广说的，那样就精确。我们可以欢迎裴洛西，但我告诉你不要来台湾搞事。好，我们可以跟大陆睡之以情动之以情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不要这样。你要弄专门弄那些民进党的，我们是希望两岸和平的，我们也很衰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啊，我刚刚继续吗？我简单讲一下，那对太严肃了，我是害小满，我讲个笑话。不会、啊、不会，这个哈、哦，这个是说要摆脱一中的框架。陈时中今天有好点子哈，如果他当选台北市长，创立国际事务局、啊。对对对对，有。那我的回答是这样子的，这种人有可能会当选台北市长，是这个是有什么差用啊？但是单身广，我的结论两句就好哈。第一个，观众朋友，欢迎裴洛西的政党，你要投票给他吗？欢迎裴洛西的候选人，你要投票给他吗？选票在你手上。但可能会有一个问题哈，这个换单身广来给我解惑。单身广，我把选票打开的候选人每一个都欢迎裴洛西怎么办？那就不要投啊。谢谢。这个就是内行的，这是个人意志啊。但如果是我就不投啊。对啊，因为你如果打开都是一样啊。对啊，每个都欢迎裴洛西，那你因为你会造成为什么就好像变成我在反国民党，其实不是这样子。单身广就了解我的用心良苦，就说你今天如果让朱立伦领导的国民党年底赢了，他会怎么解？他解读说，那你基本上是你搞啊那，我赢了，正常发挥，什么恶习搞到修理搞到小 Ken， 单身广骂我，陈慧伟骂我。结果我赢了、老百姓投票给我啦，对不对？我先击败张亚中，我又击败蔡英文，那我不选总统谁选啊？真的？哎呀，这个开什么玩笑？我带领国民党重新站起来了，当然我选总统，他会认为他的路线是对的。但是就如同我刚刚故意问小满的问题，我们是没有套招的哈。朱立伦领导的方向是对的吗？是吗？如果你觉得是，那你就去支持国民党，我也祝福国民党、啊、如果不是的话，是不是我们再思考一下，再想一下？没错。好，来，我们赶快看，最后时间要交给这个最优秀的球叔哈。来，我给球叔看一下这个图啦。我很好奇这个图哈，因为有人讲说哈，美国你现在哈只派了这个 RC-135S 侦察机，还有一架这个 P-8A 到附近来监测，但是裴洛西飞台湾绕过了中国大陆军演的范围，飞韩国又再绕一次。那加上美国这些所谓的军事的这个力量，在这个时间点并没有在整个台海地区，就让人怀疑说，你美国难道现在是要退出第一岛链吗？那裴洛西这样的飞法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哦，那我补充一下，拜习会，我跟你讲，你也别想了，拜登，你继续做你的白日梦啦。好，那另外就是这个欧美哈，打人喊救人。说 G7 跟欧盟现在又要弄八国联盟，好，八国联盟、八国联军要来对付中国吗？好，所以我很好奇这个。美国早就说要撤出第一岛链了，不是现在，是很久以前。谁说的？是日本陆上参谋长，也就是相对于我们的陆军总司令
他说的。是因为那个冲绳美军撤去关岛，对不对？不是，在更久以前。更久以前啊。他说美国的概念就是，如果第一岛链出事，美国撤到第二岛链，就是刚刚丹生广讲的，那第一岛链怎么办？由日本来负责。然后就有下一句话了，下一句话叫做什么？台湾有事，日本有事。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。可是今天出了一件事，叫做什么？日本说有事，日本说飞过台北上空啊，可是台湾国防部说什么？没事没事没事，对不对？所以日本讲的应该是比较对，比较对的吧？我们应该想一想啊，日本它有乐山雷达吗？长城预警雷达吗？没有。好，接下来它有类似的了，但是它没有美国卖它的扑爪雷达。但是我们要这样讲啊，有很多的，不管是我们台湾的，或者是中国的网友都会讲，爱国者应该发射。你发射啊，你发射就真见真章了。有没有人发射过？有啊，2017年11月4号，利雅得机场由也门发射了他的那个民兵，发射了一颗那个可以飞行982公里的弹道飞弹，打到利雅得机场。结果来有照片啊，小舰长，我就是有图有真相啊。他一共发射了几枚爱国者？哇，一共几枚？1、2、3、4枚，5枚，5枚，一二，中了几枚？0枚，对，一颗都没中。然后一颗都没中，结果呢？结果打来打去，没有打到弹头，弹头一样命中。结果打到屁股，打到屁股之后呢？结果呢？附带损失掉下来，砸到民宅。所以要不要发射？不一定要发射。所以，但为什么拦不到？是爱国者太老，性能不够，还是？而且他用的不是爱国者 Two Plus 哦，我不要让大家有漏洞。他用的是 Pack Three， 他用的是爱国者三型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爱国者拦截基本上来讲，他的准则教范叫做 Shoot Shoot Look， 就是发射两枚然后观测。对，可是沙特阿拉伯为了要能够有效拦截，因为那是利雅得机场啊，打5枚，他一次打5枚，而且。我就是卖油，就是有钱，就是凯，然后发射5枚，为什么没打到？因为这一种弹道飞弹，它所使用的是对撞平行弹道。你如果你不平行，你其实你打不到。那你如果在太前面打不到，太后面也打不到，所以不是怎么样打都打得到。但是无论打得到打不到，你要有目获啊，就要有目标获得啊。那为什么日本说有？国防部说没有嘞，这样让人怀疑，就无法取信于民。所以你接下来讲什么，大家都要想一想。真的，晚安，拜拜。这个梦梦水独家配方起入入睡关键，舒眠的元素能够安定舒缓神经，让你身心达到放松。当中有传声调节情绪，增强抗压能力，还有德国洋甘菊萃取物可以疏解焦虑，帮助睡眠。睡前的30分钟来一包梦梦水，白桃风味，酸甜好喝。